我是已经打了3天了，我差不多游戏时长也有将近17个小时吧，大概16、17个小时吧。那总体上感觉好像，玩家的水平好像还不如 beta， 但是 beta 时候打起来比较有意思，现在打的也就是怎么说呢，就那玩家不知道自己在干什么，就说真的他们不知道自己在干什么。选英雄也是选英雄啊，你不会玩也要选，也不是说不让你选，那你选就不要换了。有的人他就想要玩坦能选坦，那也坦到底啊，然后中途再换掉。那本来我假如说我想要玩坦，然后我看你选坦了，但你又不换，我只能换，然后我就很尴尬，说真的。而且有的时候他们就是照死扑啊，永远分散开来，永远不让你知道他们在什么地方。防御。防御组好烦啊，我不是很想打防御组，不知道打谁中间是。没治疗的话坦克的选坦克也是有限制，热歌或者是什么扎亚全 DPS。 来玩一次这个吧，好久没玩了。反正这段时间可能会打得比较烂，说真的。这个坦克，我的这段时间是玩坦克，玩文斯顿玩的比较多。文斯顿的话，现在配特别的上手，在特定图上玩的话，非常的这个顺手，非常的顺手。但这个坦的话，我大概就是贝塔那段时间玩的比较多一点，其他时候都没怎么太多的玩过，所以说不好说的吧，可能会玩的很烂，可能就突然的有点正常的运气，稍微打一打，这样就让我受死了。Oh, this is my jam.Wonder if I have time to catch a hockey game. Yeah, time to heal up. 我觉得这场是要输的节奏，估计开场先被扑掉3个人，然后待会他们复活跑到点的时候呢，把第一个点丢掉，就这样子吧。Two, one. Attackers incoming. Defend objective A.他们想跑后面，他们想跑后面。然后就撤，你看。哎，人呢？爬楼去了。开哥啊，这个你加开什么加速啊，开你妹的加速啊。shit， 大举止简直就是逗逼啊。你想和谁比速度的呢，我想知道。我不知道这关会打得非常凄惨的样子，我觉得治疗是不想不要靠他了，还是考虑中途要不要换一个算了。
噔噔噔！你残忍！到后面得，到后面来，傻逼，到后面来！乐乐乐乐乐！哎，咱应该敲个大招下去，呵呵，我都忘了，邱俊南的大招老是忘记。Objective lost， 是打破的配楼。要死喽！This is not over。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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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不知道这边的话要打正面比较好一点吧，打侧面的话会被人黑。嗯，他们就开始一个送啊，他们就一个一个送的。赶紧压头，赶紧压头。打角落吗？好像不是角落。哎，打边啊！哎呀，没砸中！好，太搞笑了。好，原来还要我背负，好吧。算还不玩，这个太蛋疼了，妈的！哎，宁愿玩这，他全是近战，对面嘛全是远程，叫我打个鸡鸡，打个鸡鸡，真是。为什么要在这边开大招？啥？那他妈的，那不是我被炸死了，还被他打死的？我刚才是开的辅助。
这局就一直让人全部都是打 DPS， 根本不需要治疗。Play of the game。25级？啊，我25级了。甘宁斯那个死真奇葩呀，他，你这挂机。他是 Tracer 丢了一颗粘弹，然后。我被他普攻打死嘛，可是我开了 Berry 进去啊。Epic， 什么鬼啊？那死了有点莫名其妙，他能直接把我打死吗？我刚是有蹲的，我记得，超诡异。超级诡异啊。这边就是选角各种蛋疼，根本不知道选什么。现在玩没有不想玩的呢，法拉不想玩啊，麦克雷不想玩，迪瓦的呢再说。其他的呢嘛，这也不想玩。其他的话 ，Tracer 的话后期再练吧 ，Window Maker 的话之后再说吧。其他基本上都能玩，都是看情况去用。赶快进去啦，时间好长呀。龙巴利，龙巴利，龙巴利。Prepare to attack。进攻组换完谁了？也是。啊，进攻组完谁？不知道玩谁，问题是，我操，你们能再输出一点吗？我才不会去玩这，玩这还是死。哎，真傻逼。肯定要他。True self is without form。反正他们也不需要怎么太多的治疗。Attack commences in 30 seconds。How wonderful！等一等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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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hit， 他可能看看，他可能稍微看看有没有什么东西在旁边吧，冲中快作死的样子。An excellent fight。Join me! Enemy turret ahead! I am capturing the objective! Try it! I'm claiming the objective! The turret is no more.
speed. The objective is mine. Fields down. I am on fire. I'm on fire. 我觉得我王菲有个屁用啊！什么鬼？哎，哇操，这个超神奇啊！这后面一直都有一个人。别说什么。Gaze into the iron. Fast in the shadow of doubt. Behind you.汽车推着我走吧。Enemy turret ahead. わが敵を食らう。よし。Enemy turret destroyed. Chaos within. Tactical visor activated. Enemy turret sighted. Worst enemy. Enemy turret ahead. 什么？视角挡。一般就是不看不友。Pew, the outcome is not preordained. 旁边，旁边，旁边。我暂时就不用考虑。恶心的呢，你们好恶心的呢。Sniper, Victory.Play of the game. Play of the game. Miss 掉！哇，这个太强，Miss 掉！哈哈哈！不过那个的确是，怎么说呢？他那个冲锋啊，如果说你冲的距离过远的话，的确是撞不死人的。但是他干的距离应该不是很远啊，竟然没死掉，有点神。他那个人突然飞起来，我不知道是什么情况。当然，他也没有显示那个 ping， 理论上应该会显示个 ping， 然后撞死了，但没有，所以说不明白。他那个突然后面他人突然飞起来那一下，不知道是什么情况，不明啊。因为我之前是有一次把我撞了超级远，但是我没把我撞死，但是那时候是260滴血，撞到我100滴血左右。然后把他打死，这才最搞笑。Prepare your defenses. Prepare your defenses. 托比昂，哎，托比昂啊，手残党的福音。那谁呢？
特别安排。我觉得后面，我觉得对方会有人绕背着呢，我觉得他们会绕背打，我不清楚他们想个怎么打法。不过我觉得这个阵容依然打崩掉之后就会崩得很快，就被人真的会崩得很快，真的快到不行，真的是快到不行，崩起来。我走这边，我是把塔放在上面。No! 不知道有没有会来绕我，特意来绕我。只要这边防的话，防韩佐。放对面也不错。My masterpiece.呵呵是吧，我就叫Tracer会做这种事，不过这没有路上来就是，他只能从我背后上来上是不好的。那两个炮塔一旦卡不住位置之后就没什么用了，卡位最重要啊，我们要打出先手优势啊。忍者死了，加奶不怕死嘛，说真的。现在对付炮塔的话还是有方式的，虽然说他们经常会卡那种非常恶心的位置，但是对付他们还是有很多很多方式的，比如说偷射法，露头偷射法，因为本身并没有什么距离上的衰减，所以反而可以偷射死，还挺方便的。来吧，都出来吧。直接被射死，来吧，来吧，快到弹道上面来，快点到弹道上面来，快点到弹道上面来，注意你背后啊，炮塔，你也不要给他撞。哎呀，我操！差点掉下去，吓死我！掉下去好，爬一圈过来好长时间。哦，你好。Hello。Hello。Ah!
看东西，有本事你就过来啊！你残你是嗨怒嗨怒嗨怒！去吧你！Just a scratch. Wah, wah, wah. 30 seconds remaining. Defend together. Retard on that. Let's do it. 哎哎，让我下去，让我下去。My turret. I have big plans for you. How about it? All right, I'm on the point. I have the training for you. Let's do this.卡维索位置恶心了。所以我那个点是容易被针对的，就是要用狙，然后法拉也是可以的，但法拉你他要知道该怎么站位，像这法拉不知道怎么站位的话就很蛋疼。得得得得，只杀了16个，16连杀。入猥琐点啊，玩死你们。其实如果说一旦就托比扬的位置一旦被针对的话，就很难再卡住好位置，基本上就会弱势下去，除非你换边啊，或者是，但也要看你们队友能不能就是保护你到你换另外一个位置出来才行。其实相对来说换对面会稍微安全一点，就换对面那个屏稍微安全一点，但那边火力也会相对的稍微来说稍微大一点，可能需要另外一个队友的支持或怎么样。King's Row，King's Row， 就是来送的。这边这张图的话，如果说热歌玩不下去的话，考虑换76吧再说呢，因为这边这张图还挺适合热歌，毕竟鬼角转角比较多，防御用托比昂的话在车上造塔嘛是可以的，但问题是看队友能不能撑得住啊。啊，好吧，你就想在车上架塔是吧，别洗了。又换 Reaper 了是吧？这张图 Reaper 不好说，我觉得，Reaper 后半段并不是特别好发挥，但前半段是不错的，前大半段，后段的话还是靠队友，你要能混得进去。Reaper 反正对我来说就是混得进去呀，我说还打 GTD 点。我是不会上去的，我会走几个地方。大鲨鱼造型。哎。不扁啊。看到我了吧？好吧。
我一个人都没干到啊，这么蛋疼。星星星星 Move it out. The enemy is coming. 啊，死啦，这么快啊，没想到。死得好快呀。钩子砸死你啊。干哪去了？干哪去了？跑哪去了？Shit！他两发没打中，挺蛋。装弹时间要干没装弹的话就，哎，输嘞。嘟嘟嘟嘟嘟嘟，这点好后面哦。大场面能打死我，哇，看你是扣我的血扣的快还是你加的快，就比这个，哇，他好挡枪啊。 Enemy turret ahead. Enemy teleporter destroyed. Rocket barrage incoming.他们几个啊，有这么快，他一个人都，我操，你到底射了多少人，我想知道。感谢你的兵墙，让我扶一下你。冻住，不许走。Mm-hmm.
Work together. Move the payload. Enemy possesses a teleporter. 过来！过来！那你说过来，我就不让你过来，立刻，立刻的，绝对不骗。Repurple 刚还刚刚的 Payload stopped. Payload stopped. 冻住，不许走。冻住，走你妹啊！应该这么说。Enemy turret on the way. You get your head to kill crew. Call me.我操你妹！给点输出型的支援。你不是爸爸，不要动啊，动不要动啊，等人啊！冲你妹啊，冲！冲你妹啊，冲！冲你妹啊，冲！撤别推我操！他那个破车推你妹啊 fuck 啊，真想说 shit。 哎呀 Why is the payload stopped? Oh, excuse me. I'm starting the payload. Let's keep you moving.给你们三杀行了吧，操！They have a teleporter. 哒哒哒哒哒哒哒。The payload must be moved to its destination.Earth Shatter, ready. 啊，结束结束，哇塞，这死了几次啊？换命格，各种换啊，换死什么换 ？Play of the game. Double kill, triple kill. Justice reigns from above. Dress 版你，操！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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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六四，死六次啊！死六次！我这边是防御吧，肯定是这样。防御的话，用谁 ？Prepare your defenses.
这个真的不知道用谁。用 Ripper 吧，可能打的会很烂。Ripper 真的不是很会玩，你玩的次数并不多吧。Ripper 啊，估计时长也才几十分钟吧，二三十分钟样子。Death walks among you. Thanks. Death comes. 蝙蝠汤姆斯。What are we waiting for?The shadows. Attackers incoming in 30 seconds. And victory. 我们全打站后面吗？我感觉我挺松的。Five, four, three, two, one. Attackers incoming. Defend the objective. Attackers incoming. Attackers incoming.威猛无愧颗粒，但是我没有血。动作不许走！如今的天有颗粒。叫你闪，叫你防，叫你开防御，啊，叫你开防御 ，shit， 叫你开防御，这个太搞笑了，他以为我要开枪了，他想把我反伤反死了，可是我是转身上没有血，太搞笑了这个。Objective lost. Stop the pain. Return.
这明显我很蛋疼啊。来点血，给我来点血，来点血。别吃我的血啊，死胖子。死胖子，靠。Teleporter online. 我要传上面，结果变下面，这个地方也是我最蛋疼的地方。干不？突然就我看到是传上面，结果就传下面。美酒装备。点在什么地方？我很好奇。我们还不要走上去，传送的点就是有点浪费时间的感觉，完全不知道它是传到什么地方去。只要我打不中也是个非常大的问题。麻烦你选快点。Play of the game. Yeah, 后面有快兵。好烂，才十八杀而已。才十八杀而已，很多都是补人头。我发现瑞珀玩起来补人头倒是挺多的，人头数多，但是伤害很低，每次都是单面这档才两千几，超低，连赔的都不给。蛋疼，那我们这期还录到这边吧，来，拜拜。